其实能够被骗呢，也是一种幸福。假设你有一个女朋友或者老婆，她就看你的钱，然后呢，她长得很漂亮，十分，你只有五分，那呢，她其实不爱你，她就是为了图你的钱，想等你死以后把你财产全部拿走，但她也很能忍，忍了一辈子，一直等到你死，然后呢，但是你活的时候很开心，她每天把你扶持得服服帖帖的，那等你死了以后，她就把你钱全部都骗走了，全部抢走了，那你觉得这样幸不幸福呢？还有一个例子，打比方说这个货币或者股票就是一个骗局，然后呢有人忽悠你进去投了，但正好呢你进去的早，然后呢你出的地方时间也对，比如说你一块钱进去，然后你一百块钱出，但是等你出了以后不久，这个股票就崩盘了，大家都知道这是骗局了，虽然它是个骗局，但是你还是赚了一百倍，你愿意。小红书。